苗栗县头份市后花园的百年土地公庙旁，民众发现了两棵有如竹笋一般的植物，相当特别哦。这个顶尖竟然开出了像莲花一般的美丽花朵，而植物专家指出，这种植物其实呢是芭蕉科的药用植物，称为地涌金莲。由于花型特别，具有清淡的香味，也成为了佛教界喜欢栽种的植物。你看这刚出来是黄色的了。头份市民看到地上这个好像竹笋般的植物，居然开出像莲花一样金黄色的花朵，原以为是难得一见的竹笋开花，这个地点又刚好在头份市后花园的百年土地公旁，地方乡亲觉得很神奇，认为是个好兆头。它之前哈，这花很亮，天气好的时候。可是植物专家指出，这种从地面上直接长出来仿佛莲花般的植株，其实是常见的芭蕉科药用植物，称为地涌金莲。金黄色的叶片非常显眼，它真正的花朵藏在苞片内。传说佛陀诞生时每走一步就会长出金光闪闪的莲花，所以地涌金莲也被列为佛教界中的五树六花之一。开花会有一种很清淡的清香味，所以呢，它是非常在佛教上是非常适合的。专家表示，芭蕉科植物大多是下垂式的花朵，可是地涌金莲的花朵是垂直向上，花期又长达250天，原产地在中国云南省，有千瓣莲花的称号。附近居民指出，以往从没看过地涌金莲，感觉很特别，可能是常来土地公庙打扫的老人家栽种，有心栽花，如今花已开，赏心悦目，功德无量。记者张新杰苗栗报道。